ようこそ高尾へみかん校でお楽しみください。麻烦注意一下。はい、メガネ口調です。皆さんよかったら高尾へ。我知道不能上车，我可以到月台吧？不行。那我站在后面可以吧？可以。可以帮我躲翻一个场。在后面好吗？我知道不能上车。高雄同学们饱览高雄港湾美景，被誉为最魔性的梦幻成名曲。据高校返台首演信，8万多人涌入时代大道，是否提前启动交通管制加密？感染力十足的专业表演。演出搭配全程绽放灿烂的举世笑容，让现场民众抱以2023年返台首演就在高雄时代大道登场。包括橘色恶魔造访高雄。高雄流行音乐中心爱河湾也适时亮起梦幻的橘色应援灯光。他们的动作跟表情都很厉害，很震撼。我是第一次现场看。高雄市政府透过现场大荧幕转播以及网络直播，在里面树的加上，我觉得这是里面表演最精彩的。看过中正艺校，蛮期待中正艺校，没错，对。及蜜柑娃娃2项客制纪念礼物，借由搭乘轻轨。
很方便啊，很方便。
再度熱烈な拍手と歓迎でオレンジの悪魔を歓迎しましょう。同时呢，我们也再一次的谢谢我们日本京都局高校吹奏乐部橘色恶魔为我们带来相当震撼的精彩演出，也让我们感受到了局高校青春热血的超高魅力。素晴らしい演奏で私たちに感動を与え、立花高等吹奏楽部の青春と情熱の高い魅力を再び感じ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した。是不是可以请大家举起我们的应援手幅，再次以最用力的掌声加尖叫声献给我们的橘色恶魔。皆様熱烈な拍手で日本京都橘高等吹奏楽部オレンジの悪魔の皆様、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単なる日本で最も人気のある吹奏楽部マーチングバンドでなく、最近行われた全日本マーチングコン